到小偷刚进门就被洗衣机炸飞没效，1毛钱没掏到受工伤进 ICU 也没效。洗衣机构成犯罪，户主赔医药费这句话出来瞬间绷不住了。是那个洗衣机爆炸了，然后把小偷给炸伤了。现在洗衣机构成犯罪了吗？起因是网友住在2层楼房，晚上他躺在2楼睡觉，小偷把1楼窗户围栏掰断翻进来，搜的比吃鸡都仔细，但就是没找到值钱东西。正打算继续晃悠几圈地毯式搜索时，阳台洗衣机突然正当防卫，说炸就炸。网友说他洗衣机炸开范围是2米，玻璃罩子碎成渣散落一地，旁边的衣柜橱柜全部崩飞。他睡到一半被巨响吓醒，还以为有人在家里驱年兽，下楼一开灯差点吓晕过去。小偷跟刺猬一样，浑身都是玻璃碴子，血条几乎清空，躺在地上生死未卜。1楼遍地狼藉，比中东局势还复杂。他赶紧打电话报关处理。事情发展到这里还算正常，但大理寺一出手瞬间绷不住了。锦衣卫要求网友赔小偷医药费，理由是在他家受伤了，还把洗衣机里的衣服全都拿走了，说要鉴定一下是不是暗藏玄机，把网友实在是逼得没招了，只能连线律师求支招。